子如太庙，美食问。或曰：孰为邹人之子之礼乎？如太庙，美食问。子问之曰：是礼也。好吗？读得很好，子如太庙，美事问，没什么生字，其实就是这一个字不太认识啊，其他全部是成语字，看见没有啊？这个邹是地名，孔子的出生地就在当时是鲁国了啊，这个邹邑昌平乡啊，这样。先看看这个字面上是说什么的。子入太庙，太庙是一个国家，一个诸侯国祭祀他的这个国君的地方啊。太庙，鲁国的开国的国君其实就是周公嘛啊，这是祭祀周公的地方。太庙，每事问，什么事都要问一问。祭祀是这样祭吗？是这样吗？是哪一个环节都要问。或曰。有人说，这个或是有人的意思，有人就说了，说谁说这个邹人之子懂礼呀？他怎么每一件事都问呢？他到底懂不懂？这件事让孔子听说了之后，孔子说，这就是礼，我每一件事都要问你，这就是礼。为什么呢？你是管这个的，我不问你就不尊重你啊，这是礼貌问题，是这意思啊，字面上很好理解。那么干嘛说邹人之子，没有直接说孔子啊？孔子之礼乎？没有这样说。为什么？在背地里说别人坏话的，所以不要直呼其名，是吧？所以邹人之子，那很显然，邹人之子就是指孔子。那邹人是谁呢？当然就是孔子的父亲了啊。那么孔子父亲叫什么呢？姓什么呢？我们就要介绍一下。我们介绍一下孔子的家谱。孔子的这个家谱是世界上保存最完整的一套家谱啊。我们看最后这一行，这就是孔子的父亲，叫叔梁纥。叔梁纥有问题了，孔子的父亲为什么不姓孔呢？知道吗？为什么不姓孔呢？叫叔梁纥啊。原因是这样的，在战国的，在这个春秋以前吧，人呢，有好多说一个人的名字啊，有好多，又有姓，又有氏，又有名，又有字，又有什么这那的，很多。所以称呼一个人的时候，不像我们现在这样啊，张三李四，不像这样，所以不定是称呼他的什么呢啊？那么叔梁纥，哪个是姓，哪个是名，哪个是字呢？实际上，孔子家是姓子，姓子，子姓，对，名是这个纥，所以它是这个字念纥，字叔梁，氏孔，这我就明白了。实际上，孔子的父亲是姓子名纥，字叔梁，氏孔。所以孔子这个孔啊，不是他的姓，是他的氏。姓和氏有什么区别？姓大，氏小。姓呢是指的同一个祖先啊，那么传下来的所有的子孙都姓这个姓。可是传的多了之后，过了几代就太多了，区分不开哪一支了，就用这个氏来区分是哪一支，是这样的。所以这个氏是姓里边的一个分支，叫氏。那么女人一般只知道她的姓，不说她是什么氏，而男人呢就要说她是什么氏。为什么这样呢？因为女人要出嫁的了，要出嫁的时候同姓的不能够结婚。所以女人一定要知道自己姓什么啊，当然男人也要知道姓什么，因为否则的话你怎么知道这俩是同姓呢？这样，但是男人更注重的是氏，就是你知这里的哪一支这样。所以孔子的这个孔实际上是他家的氏，只不过呢，到了孔子以后，因为孔子太有名了，就把这个氏当成他的姓了，这样从孔子以后就都姓孔了。
这样啊。那孔子这个家族为什么姓子呢？这个要讲一点历史了，必须要讲一点历史。这个子姓的始祖可以往上数到帝乙啊。我们要讲一下这个周武王灭商的这个故事了啊。帝乙是商朝的倒数第2个天子，最后一个就是这个纣王啊，纣王叫帝辛，他的父亲就是帝乙，帝乙就是子姓啊，子姓。那帝乙呢有的说有3个儿子，有的说有4个儿子啊。3个儿子的话就是微子启是大儿子，微仲衍2儿子，帝辛也就是后来的纣王是3儿子，这个是没有错的，这仨一定是他的儿子。还有一个叫箕子，有人说是这个帝乙的儿子，有的说不是啊，这个没有现在证据都不确凿啊。这几个人里边，微子启是非常贤良的一个人啊，这个箕子也是一个非常贤的人再加上我们上次讲的那个就是林姓的始祖叫什么比干，对吧？被纣王就剖腹了那个比干，被孔子称为殷三人啊，就是这3个人。那么为什么这个老三做了天子了，而不是老大呢？是因为帝辛呢是这个正宫娘娘生的，而前面这2个呢都是庶出啊，是妃子生的啊，妃子生的有可能生在前面，因为前面可能生的是女儿嘛，对吧？啊，帝辛是这个王后生的，对。那到了纣王以后，这个就纣王非常的荒淫无度，大家知道，后来就周武王就克殷啊，就把纣王推翻了。推翻以后，并没有赶尽杀绝，纣王自己是自杀了，自焚了，在宫中自焚。而纣王的儿子叫武庚，就被周武王呢封在了这个商朝的那个商都附近，封了一个商国，啊，也是一个诸侯国，并不赶尽杀绝啊，为了是让他们为他们的祖先这个祖先的香火不要断掉啊，为了是这个，所以封一商，并且派了3个管叔、蔡叔、霍叔，这都是这个跟周公一样的，都是这个周武王的这个兄弟们啊。这个管叔呢，周武王是老2，管叔是老3，周公是老4，蔡叔是老5，这个霍叔是老8，所以周文王一共有18个儿子啊，就这样。那看来这3个这个王爷吧，在这个商的周围来监视着他，相当于，所以这叫做3监啊，3监，派这3个怕他们造反啊。那武王在灭商2年之后就去世了啊，武王崩。这时候武王的儿子成王还小，叫周公就开始摄政，就代理天子之职。周公摄政的这个期间，这几个叔啊就不太服，说你凭什么代理天子？你是不是想篡位？所以他们就伙同这个武庚造反，这就叫做3监之乱。3监之乱就造反了，就反了。周公呢就东征，带兵亲自去平叛这个叛乱去，把武庚和这管叔，这是主谋的杀掉了。这个蔡叔呢流放了，这个霍叔呢贬为平民，这样啊平息了这个3监之乱。7年之后，周公并没有篡位，周公把还政于成王啊，这是这个历史上的这个，把武庚杀掉之后，那这个商汤这一条线儿就没有人继承香火了，怎么办呢？这个周公又封的这个微齐子在宋成立这个宋国，就是这个，实际上是这个纣王的一个庶兄啊，这就是宋国的开国的国君叫微齐子，这么一段历史啊。然后这个微齐子呢，当然也是子姓了，
好，我们看这就是为其子。为其子去世之后，他没有传给他儿子，因为他儿子比他死得早。他有一个孙子，但是比他小，所以为其子就把这个国君的这王位传给了他的弟弟，叫做微仲衍。微仲衍就是孔子的第15世祖，所以孔子是很有希望成为宋国的国君的，有这可能的，因为传到他这了啊。这为其子之弟啊，传给他。后边就是你看后边都是宋什么公啊，宋丁公，这都是宋国的国君。好，到了这个宋闵公的时候，这个宋闵公去世以后，他也学宋微子，没有传儿子，而是传给了弟弟。他有俩儿子，他不是没儿子，他有俩儿子，一个就是孔子的这个11世祖，叫做夫妇和。二儿子呢叫傅嗣，这两个儿子，但是他不传给他，就传给他的弟弟，就是后来的这个杨公喜啊，杨公西这样。传给这个之后，这个谁不干？他这二儿子不干，傅嗣不干，就发动宫廷政变，就把他这个叔叔给杀了。杀了之后说应该让我大哥来继位，就是应该让这个夫妇和继位。可是夫妇和说：“哎呀，不要了吧，这都父亲传给他的，所以他就不受。结果这个夫嗣就自己登上王位，就是后来的宋厉公啊，这就是这个。所以孔子对跟这个王位就失之交臂了啊。从这里开始他就没有可能了，因为夫妇和没有登基啊。那后边呢就这个事迹都不是太可考了，但是到了这个郑考父这里，还能找到一些，说郑考父曾经到那个周朝的那个国都去搜集这个《诗经》去，主要搜集这个商宋，因为他们家就是商朝的后裔嘛，所以现在《诗经》里边的商宋，据说是郑考父收集整理的，这个还是有可能的啊。郑考父的儿子很厉害，叫孔父嘉，这里就有孔了，这就是分出一支来了，这个氏啊叫孔氏了啊。孔父嘉做到了大司马，当时是宋襄公啊。不过这个孔父嘉的妻子非常美貌，引来杀身之祸。据说是这样啊，孔父嘉的妻子美貌被这个太宰华都看上了，所以太宰华都就发动了宫廷政变，就杀死了宋襄公和孔父嘉，霸占了他的妻子，据说是这样啊。那么这件事情发生以后，那孔父嘉的儿子就必须要避难了。孔父嘉的儿子叫穆金父，就从宋国逃难到了鲁国，从此变成鲁国人，就逃到鲁国避难。然后在鲁国，他们就是地位很卑微的，是难民过来的嘛，不过一代一代，等做到了梁叔和这一代，就非常好了，因为梁叔和是武将出身，官拜这个邹邑的那个大夫邹邑大夫，所以到这一代就有了晋升大夫、晋升贵族了有梁叔和的事迹最有名的就是，因为他是武将出身了，打仗很勇敢。有一次几个诸侯国联合起来要灭一个国家，这个国家叫做史书上有不同的记载在这个那时候100多个诸侯国呢，这个字念什么呢？有2种读音，一种念父，这不是福的半边吗？一种念逼迫的逼这样。
所以你看父杨国还是逼杨国，这个反正史书上有不同的说法啊。这个如果写成读父的时候，有的时候写这个父，写这个父啊，这个无所谓，反正父杨国也好，逼杨国也好，就是要灭这个国。叔梁纥参战，他们攻打这个一个城的时候中了埋伏，人家那个城门呐。他一攻进去了，实际上人家是，在里边又打上了，因为城门不是都是一个圆的嘛，啊，然后等进来一部分人之后，人家就把那个有个旋门，一个大石的旋门就呱呱呱呱呱放下来，一放下来你开不开了，里边人就瓮中之鳖了。叔梁纥在这个紧急情况下，就叫力举城门，就扛住了那个石门，让士兵赶紧撤。当然，是不是他一个人举的呢？大概很困难，可能应该有几个人举的啊。这是叔梁纥这个在史书上记载他第一次壮举，叫力举城门啊。那叔梁纥被后来的历代君王又都封圣，你看，这是在清朝的时候，这是什么？对，清朝的时候，他这封了一大圈啊。那么孔子的爷爷伯夏也被封，你看，在雍正年间啊，他的爷爷，他的这个太爷、曾爷爷啊，曾爷爷、高祖都被封啊，一直封到这里啊。这以上因为不是鲁国的啊，就没有再封了。这就是孔子的一个世系。当然，往上数就比较清楚了。再往上数，因为从地理往上数的话，就一直能数到商汤，对吧？这样啊，所以孔子其实是圣人之后。好，这就是孔子。我们要讲到邹人之子的话，我们就顺便把孔子的世系讲一下啊，这是大家应该知道的事情啊。好。